啊，我就拿走了。他真的去开欧趴了，保证你本学期过得爽爽。文成，姐姐我来了。我把水嘞。你是咧吹嘴吗？这是我写吗？这是我的写吗？哦，青菜啦。我拜托别丢。我才不会把它丢掉嘞，白痴！我要自己把它喝掉，然后爽爽过这学期，再叫老师把你当掉。何？文成，我来了，等啊。文成。哦，我们是谁？又跑来做报告，我就被踢出这一组。哇，我只是跟你要看的星星而已呢。欧巴是谁？你跟我想的一样吗？恁笑想咧？我赢！哇哦！丢掉，加起来。呵呵，我要被干掉了！我喝过了，这瓶送给你。草莓买药，准备喝欧趴水了。呵呵。我有在做啊，我只是先跟你要 Candy 星星而已呢。你再不好好做报告，就把你踢出这一组。我有在做啊，我只是跟你要 Candy 星星而已。再不好好做报告，就把你踢出这一组。重来，开始了吗？我有在做啊，我只是先跟你要 Candy 星星而已。我有在做啊，我只是先跟你要 Candy 星星而已。我才不会把它丢掉嘞，北七！我要自己把它喝掉，然后爽爽过这学期，再叫老师帮你当掉。想要吗，北七？不给你。我要自己把它喝掉，然后爽爽过这学期，再叫老师把你当掉。再叫老师把你当掉。我才不会把它丢掉嘞，白痴！我要把它喝掉，然后自己爽爽过这学期，然后再叫老师把你当掉了。我才不会把它丢掉嘞，白痴！我要自己把它喝掉，然后爽爽过这学期，然后再叫老师帮你当掉。